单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来讲一句俗语：细汉叫仔栽，大汉杨带来。叫仔栽是茄子的幼苗，杨带来是一种叫做苍耳植物。叫仔栽甲杨带来的栽真像。本地想讲，所种的是叫仔，等到大丛要挽来食，才知影原来是杨带来，失望了。所以这句俗语的意思会使讲是。父母对囡仔的期望落空，也有另外一种意思，就是华语所讲的“小时了了，大未必佳”，嘛是台语所讲的“开花满天芳，结子才惊人”，就是开花时阵满天芳无效，就要有结子才有采工；也就是细汉的时阵巧无效，就要大汉的时阵惊人才有效。叫仔栽的栽。树栽、花栽、鱼仔栽、树苗、花苗、鱼苗，那发树栽、发花栽，就是培育幼苗。像讲，阮阿伯是发树栽的专家。过来，囡仔栽，还在成长中的小孩。囡仔栽长咧大，爱食较营养的。另外，有一句俗语：家己栽一丛，较赢看别人。凡事爱靠家己。求人不如求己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细汉叫仔栽，大汉杨带来，实在真趣味。